养鱼三大坑，谁踩谁发懵。新手养鱼最容易犯的几个错误，今天给你普及一下，千万要记住了，不要重蹈覆辙。等到鱼出问题的时候，华佗来了那都得摇头。第一，不要用那些奇奇怪怪的鱼缸。欲攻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一个拥有完整过滤系统的鱼缸才是养鱼的正道。如果某些鱼缸只是造型好看，但是缺乏最基础的过滤系统，甚至连大功率的加热棒都放不进去，那就不需要考虑了。你想象一下，鱼儿住在里边，那可是活受罪呀，一潭死水就和住监狱一样。第二，频繁的买鱼却不知道如何检疫，这是新手经常犯的错误。买青鱼这点事儿是可以理解的，我也经常买青鱼回家，但一定要做好检疫工作，用亚甲基蓝或者土霉素泡上几分钟的时间再入缸，杀灭鱼体表面的有害菌，有备无患。不要等到鱼已经出现了交叉感染再出手，那时候可就晚了。第三，不要放仿真水草和假山、彩石。你以为那些东西放在水里很好看，其实廉价的仿真水草所用的塑料和颜料必然是廉价的，放进鱼缸里的确是挺好看，但在你肉眼看不到的地方，它会释放出有毒物质，让你的小鱼慢性中毒。等到鱼出现问题了，华佗来了都得摇头啊。鱼友们，你们还知道养鱼的哪些坑呢？咱们评论区见。